随着那岁月淡淡而去。我曾经说过，如果有一天我将会离开你，脸上不会有泪滴。结果你们现场跟着我一起合唱，真的太棒了。哭吗？好，我要说的是，希望这些美好都可以放在我们心里很久很久。今天晚上的最后一首歌，看手表啊！我说今天晚上最后一首歌，马上有人检查。好，这首歌，等一下要跟我一起大合唱，好不好？来哦。